四川牛人发明无人直升机，中外企业争相挖人，但小伙只为国家做贡献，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呢？让我们一起来看看吧。你是否曾经有过一个梦想，就是能够驾驶着自己制造的飞机，在蓝天白云之间自由翱翔？你是否曾经被人嘲笑过，说你这样的梦想是不可能实现的？你是否曾经想过，如果有一天你真的能够造出一架飞机，你会怎么做？今天我要给大家讲一个真实的故事，一个关于无人直升机的故事，一个关于中国农村小伙的飞天梦的故事。这个故事的主人公叫做卢中凯，他来自四川凉山，他用自己的双手造出了一架无人直升机，不仅能够载人飞行，还能实现无线遥控、一键返航、自主降落等功能。他的故事震惊了国内外的航空界，甚至有外国企业想要聘请他，给他开出了天价的工资。但是他却只说了6个字，让外国企业无功而返。他到底说了什么？他又是怎么造出无人直升机的呢？如果你也想知道答案，就请继续往下看吧。卢中凯出生在四川凉山的一个偏远山村，从小就对飞机有着浓厚的兴趣。每当看到天空中飞过的飞机，他都会想象自己有一天也能坐上去，看看外面的世界。他的梦想是能够造出一架属于自己的飞机，让自己和家人都能享受飞行的乐趣。但是他的家人和周围的人都不理解他的想法，他们认为他是个不务正业的梦想家，他应该找个稳定的工作，挣钱养家，而不是浪费时间和金钱在那些不切实际的东西上。他们甚至嘲笑他，说他的梦想是不可能实现的，因为造飞机是需要高科技和专业知识的，他一个农村小伙又没有受过什么教育，怎么可能造得出来呢？卢中凯并没有被他们的话打击，他相信只要有梦想就有希望，只要有努力就有可能。他开始自学各种关于飞机的知识，从基本的物理原理到复杂的机械结构，从简单的模型制作到复杂的试飞过程，他都一一掌握。他还在网上搜索了一些关于飞机的资料，发现了一个让他十分敬佩的人，他就是浙江的老徐，一个只有初中学历的农民，却能够造出一架旋翼式飞机，并成功飞上了天。卢中凯觉得老徐是他的榜样，他决定要向老徐学习，也要造出一架属于自己的飞机。卢中凯的飞机制造之路可谓是艰难曲折，他遇到了无数的困难和挫折。首先，他没有足够的资金，造飞机需要大量的材料和设备，而他只是一个普通的农民，没有什么积蓄，他只能靠自己辛苦打工，挣一点钱，买一点东西。其次，他没有合适的场地，造飞机需要一个宽敞的空间，而他只有一个狭小的房间，他只能把房间里的东西都搬出去，把飞机的零件都堆在里面，每天在里面忙碌。再次，他没有专业的指导，造飞机需要一定的技术和经验，而他只是一个自学成才的业余爱好者，他只能靠自己摸索，不断的试验，不断的改进。最后，他没有人的支持，造飞机需要一些志同道合的朋友，而他只有一些不理解和反对的亲人，他只能孤军奋战，不断的坚持，不断的努力。卢中凯的飞机制造之路也充满了失败和挫败。他花了几年的时间造了几十个飞机模型，但是每次的试飞都以失败告终，有的飞不起来，有的飞不稳，有的飞不远，有的飞不回来，有的甚至直接坠毁。他的飞机模型也被他的家人和邻居看作是垃圾，被他们扔掉或者砸坏。他的飞机制造也被他的家人和亲戚看作是浪费，被他们责骂或者劝阻。他的飞机梦想也被他的同学和朋友看作是幼稚，被他们嘲笑或者嫌弃。他的飞机情节也被他的女友看作是疯狂，被他抛弃或者背叛。卢中凯的飞机制造之路几乎让他走投无路，他一度陷入了绝望和困惑，他开始怀疑自己的能力和价值，他开始动摇自己的信念和梦想，他开始想放弃自己的飞机制造，他开始想过一种平凡的生活。或许他真的不是造飞机的料，或许他真的不该造飞机。卢中凯的飞机制造之路就在他准备放弃的时候迎来了一个转折点。一天，他收到了一封来自福建的信，信的寄件人是一个叫林少英的人，他也是一个飞机爱好者。他在网上看到了卢中凯的故事，对他的飞机制造很感兴趣，他想和卢中凯合作，一起造飞机。卢中凯看了信，心中一阵激动，
他没想到还有人能够理解和支持他的梦想，他立刻回信，表示愿意和林少英合作。不久，林少英就来到了卢中凯的家乡，两人见面后一拍即合，他们发现彼此有着共同的爱好和理想，他们决定携手共进，一起造出一架无人直升机。有了林少英的加入，卢中凯的飞机制造工作也顺利了许多。林少英不仅在资金上给予了卢中凯的支持，还在技术上给予了卢中凯的指导。他们一起设计了一架无人直升机的方案，选用了合适的材料和设备，制作了一架无人直升机的原型。这架无人直升机看起来非常简单，但是功能却非常强大。它不仅能够载人飞行，还能实现无线遥控、一键返航、自主降落等功能。它的飞行速度也不亚于一般的直升机。卢中凯和林少英对自己的作品非常满意，他们迫不及待地想要进行试飞。为了进行试飞，他们找了一个空旷的地方，准备了一些必要的设备，还邀请了一些亲朋好友来观看。他们首先用一些重物代替人，进行了一些基本的飞行测试，结果都非常成功，无人直升机能够稳定的起飞、飞行、降落，没有出现任何问题。他们接着增加了重物的重量，进行了更高难度的飞行测试，结果也都非常成功，无人直升机能够灵活的转向、加速、减速，甚至能够横渡长江。他们最后用自己代替重物进行了最终的飞行测试，结果也都非常成功，无人直升机能够安全地载着他们飞上天空，让他们体验了飞行的快感。他们的试飞引起了周围人的惊叹和赞扬，他们的飞机也被人们称为是奇迹和神器。卢中凯和林少英的飞机制造之路终于走到了尽头，他们的飞天梦终于实现了。他们用自己的智慧和勇气造出了一架无人直升机，证明了自己的能力和价值，实现了自己的信念和梦想，赢得了自己的尊重和荣誉，让自己和家人都能享受飞行的乐趣。他们的飞机制造也给了许多人以启发和鼓励，让他们知道，只要有梦想就有希望，只要有努力就有可能。卢中凯和林少英的故事不仅在国内引起了轰动，也在国外引起了关注。他们的无人直升机被国内外的航空界认为是一项创新和突破，他们的飞机制造被国内外的媒体报道和赞扬，他们的飞天梦被国内外的人民敬佩和钦佩。他们的无人直升机也吸引了许多企业的目光，有些国内外企业甚至想要聘请他们，给他们提供了高薪和优厚的待遇。但是他们却拒绝了这些诱惑，他们只说了6个字，让这些企业无法接受。他们说：“我是中国人，我爱中国。”他们的这6个字表达了他们的爱国情怀和民族自豪。他们的这6个字也引发了一些争议和讨论，有些人赞同他们的选择，有些人不理解他们的决定，有些人甚至质疑他们的动机和理由。那么，你对他们的这6个字有什么看法呢？你支持他们的选择吗？你会怎么做呢？如果你对这个话题有什么想法，欢迎你在评论区留言，和我一起讨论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